整个金帐人口有领取精神障碍册的人数有110,000人。哦，那在同年呢，已经有临床心理师证照的是950人。那这950人并不是都有在工作哦，哈、哦，630人在医院，只有12个人在精神社区复健单位。好、哦，12个人，950跟12。那諮商界的话，1900个人已经有的拿到合照数了哈、哦，但是在医院的是80人，那在社区的也是只有1个人，所以加起来是只有13个人。但是我得讲哦，精神复健机构这个设置办法在民国82年就已经通过了。那我不知道有多少人知道说，其实台湾的包括卫生，就是卫生署，他们在推社区心理健康，包括社区复健，一个是针对精神病人的社区复健，一个是针对一般人的心理健康，基本上已经在推了很久。那我不知道，在我们现在临床心理界或者是諮商心理界里面，有没有要去对社区这个部分做一些努力？至少我在研究所我也看不到，我在实习过程我也看不到。好，那我在根据我刚刚的数字，我算了一下，一位精神病人他要接触到临床心理师的几率是0.67%。那我不知道这个跟全国人民心理健康的关系到底有多少。因为我觉得我们很快会说临床心理师的好像就是跟心理健康有关，可是我觉得我至少我以前在社区工作了好几年，那每当我在参加一些包括精神病人权益的一些，不管是国家办的还是民间办的，我基本上都没有看到临床心理师的身影。可是我想要跟你讲为什么我会很希望看到，因为我一直想要往临床的路走，因为我很想接触精神病人，可我不知道为什么往往在场的都有护理师，有职能治疗师，有社工师，可是就是没有临床心理师。包括精神分裂症的证明学会证明的大会里面也没有，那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之前有人做过一个统计，发现说在美国的临床心理师他们花鉴别诊断的时间是18%，但台湾的临床心理师花了多少？53%。那有50%的临床心理师已经觉得自己被医疗的分工和健保结构压得喘不过气，而且有耗竭。我讲一下，我这些用字都是几位大佬他们所做的研究报告里面出来的，不是我用耗竭，也不是我用医疗分工和健保结构。所以我想要讲这些现况，我不知道临床心理师们或者是大家到底以后你们怎么看你们的未来。还有我要讲的是，我虽然非常反对苏清泉他这样子的一个人的私利，然后来提出这种下修，但我也要讲，我不知道临床心理界或者是諮商心理界怎么看现在。事实上，我们已经早就被这个结构、被这个体制、被剥削的一些很差的劳动环境，我们自己怎么看？我想今天这个被剥削的事实，并不是现在要下修才有可能发生，早就在发生了。不然不会说，我知道黄立豪心理师也有写出一个，就是你就是在分析说到底临床工作要怎么样做才可以有更多的时间来做心理治疗，或者是更有结构的来做心理工作，因为我有看过你写的 PPT， 所以我知道你很用心在处理这个东西，但我得讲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有时间像你这样。对，好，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很难的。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到底我们要怎么先来面对我们目前既有的劳动结构这么差，包括实习心理师凭什么就是要无薪实习一整年。在美国他们都会有实习津贴，我去看他们的那个整个咨询就是他们有一个他们自己的单位，他们是都一定会有实习津贴的，那我们还要自己去付钱。我讲一下，我现在33岁，我去年临床心理师毕业，但我从大学就一直在往这条路走，我只是不想要一毕业就跟着别人去考试，就跟着别人马上进校园，可是我一直在往这个地方走。但我觉得我在社区的这些经验，我进到研究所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因为没有人可以对话，但是我还是带着，我也还是努力对话，不是真的没有办法对话，只是我自己得找路。那我认为科学家跟实务家这个要合并或者是要看重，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但是这个方法绝对不是只有实证科学，应该是说不是只有量化的方法一种而已，已经有非常多的研究方法可以让我们在科学和实务里面并进，
是只有临床心理师看重，包括教师，教师也非常看重他们怎么样理论，跟实务上遇到小朋友这些可以合作，他们也非常看重这个部分。那刚刚这个林立纯心理师有提到，就是您在新生活协会的经验。新生活协会是怎么样的一个单位？我想大家可以自己去查。那我先要说一下，卫生署其实基本上早就一直在用大学部毕业的心理生，心理系的背景的学生，一直在做社区的第一线工作。那我觉得那时候很难过的是，哇，所以我没有拿到，我还没有是临床心理师，所以我就没有办法有一些资源，包括这个心理学会的资源可以用。我旁边的社工背景的朋友，他们有社工学会，或者是社工工会，我知道他们有他们的学会的资源可以帮助他们在实务现场的前进。可是我作为一个大学毕业生，在当年我做过药引介质，我做过社区精神的那个家访员，我要去家访精神病人，我的这些学会有没有资源可以给我？有吗？没有。但我要讲卫生署这个东西已经进行好几年了，他们一直在做，只要他们要推一个新的一年的、两年的、三年的实验计划，就是会用我们这些背景的人。学会怎么面对我不知道，我也看不到，从来没听过讨论。所以我认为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到底是学会要面对，还是学校的老师要面对，还是实务现场的临床心理师要面对。如果每个人都没有要面对，那就承认吧。对，好，我讲完了。我可以问一下你的背景吗？你的背景？我的背景？对，我在大学的时候，我是88年进入辅大的应用心理系。不过那时候我们整个系上全部都还有很多临床的老师，那我基本上我那时候修选修的课，我全部都是修临床的课。我对諮商一点都不感兴趣，我对那个就是翁开成啊、丁新祥啊、夏林清啊，我都不知道他们在干嘛。我等一下。好，那我是后来我才有机会，是因为我念研究所，我有机会又遇到夏老师，我才问他说，啊，为什么大家都说我们这边我们学校以前是反证照？他跟我说他不是反证照，他反的是被证照绑架的整个课程。那我想要讲的是，因为我是88年进入的，我90年的时候心理师法，90年年底心理师法通过，那时候系上的整个课程它还是非常的是，我就讲临床，杜仲杰的课、陈秀荣的课，当时的设计都还是非常的当做我们毕业就有可能去医院工作的一种规模来教学。所以我认为到底科学的教育有没有可能在大学的时候就先做到，我认为这是可以的，但我没有说它一定充足。可是我们从三类大中高中三类念到大学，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很有机会可以让我们不断的去思考到底科学跟人文跟助人是什么关系。我认为它不应该是切开的。我真的非常重视精神病人的权益。那我想要讲的也包括过动症，包括最近新北市政府在4月22号的时候推出要对国小二年级的学生全部要做，好了，没有全部，但是就要做筛检。国小二年级，我觉得这边有很多都值得讨论的地方，但我不知道有多少临床心理师或者同学们愿意来关注。如果你愿意关心，可以来找我。好，谢谢。其实我很想要，就是这样，谁是学会？谢谢。谁是学会？其实我就是抱着这种心情。我今年36岁，我不是在一个很有时间的医院里面工作，我是在最有名的协安医院长庚医院工作。我是在大家心目中最喜爱的医院长庚医院工作，我想我不是非常喜爱的，所以时间我尽力在想办法找出的时间，因为我认为这些事情很重要。那我其实非常希望你可以一起进入学会。2年前我就是这样，我认为大佬在干的事情我不喜欢，我就是这样。我虽然现在理事，但是我就是觉得大佬在干的事情我不喜欢，所以我说各位，我想要进入学会，请大家投票帮我们选我当理事，然后大家就有一些人投票就选我当理事，我就进来想办法做一些我认为一些其他值得讨论的议题。这不就是大家一起进来参与的意义吗？其实我非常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来，因为
刚提到的一些议题，我不敢说我都很了解，但我知道那块确实是目前临床心理很缺乏的部分。我有一个要好的同学，他后来看了个卡加，但他也没有化解。他虽然是临床心理师，他也没有化解在他自己的卡加里面。哦，那里面有一些社区现在的问题，这样子。其实我希望大家可以一起参与，就是说我们到底要一个什么样的临床心理的专业未来，以及我们到底要一个什么样的心理师法。其实我想这是一个我们今天会在这里的一个目标。那很多人提了很多问题，就是说这有问题，这有问题。我其实还希望我们可不可以一起去想什么可能性 ，solution 在哪里？这些 solution 不一定是好的，暂时的，可是至少提出来就有被修正的可能性。心理师法不管怎么样，它已经在十几年来，它已经被通过。那我们现在要修嘛？那我们不修也会被立委乱修嘛？那我们要不要赶快提出一个我们想办法，我们觉得怎么修比较好的一个可能性？因为它今天不太可能被拿掉的。我必须老实说，我觉得它今天不太可能被拿掉的。那我们可不可以去修一个我们想要的法，然后大家一起来参与？回应这位女士，OK， 我想你提的很多重要的点，我尽量回应我记得我觉得重要的。精神疾病患者跟家属，他们常常在说他们是弱势中的弱势，包括身心障碍法的修法里头，很多的条文是不把他们考虑进去的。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在进行想要进一步修精神卫生法三修，那我觉得他们是很努力的做了一些焦点团体啊，消费者的焦点团体，针对各种不同的主题专家的焦点团体，所以有兴趣真的就是上网去看这个，很多家属跟大部分家属，因为病人除非他好了，他是没有办法好像是投入这样的精力。而我们的精神卫生法出了什么问题，就跟很多的法一样， 我觉得前一阵子的大同甲油事件基本上是在我们整个法令里头通通是大同甲油事件，因为它一个法令告诉你，我们现在有比如精神卫生法，我们有社区心理卫生中心，可是社区心理卫生中心会编制心理卫生人员，可是没有任何的编制规定，所以各地方县市政府也许就找一个本来就在卫生局的护理人员担任所谓的心理卫生人员，那他也不提供直接服务，因为在那个法当时修就说太多钱了，就定位为政策咨询转介。可是你如果没有一个实际的单位，实际的心理师，没有法令没有规定他们要聘心理师，心理师就进不进去，要规定说要聘几位心理师，没有钱进去。智商心理师面对的也是一样，因为临床在医疗界这么多年，所以很多有关于医疗法都有临床的编制，当然医师法里头还有几条都没有把临床心理师放进去，我觉得你们要去争取，因为我们也在争取把智商心理师放进去，还有心理智商所跟心理治疗所。智商心理师面对的另外在医疗的困境就是临床不愿意智商进去，可是我们智商的要进去，我们不是要进去精神科，因为我们知道在医院现在民众已经习惯找医院，失眠头痛心悸其实都是压力反应，就跑医院，医院吃了药 so what， 吃完了之后再心悸再失眠，可是他根源他的烦恼的事情没有解决。我们其实民众很需要的是他进了这个妇产科，也许他流产了，一个流产的妇女她可能要面对的是怎么样的创伤经验，她回家可能婆婆会骂她，你为什么那么不小心，先生骂她，你实在是杀了我的孩子，你怎么处理？一个母亲，她的孩子被诊断是自闭症，就完了吗？她怎么面对她自己未来的人生，要带一个自闭症的孩子？她怎么要面对她的亲戚朋友未来怎么看她的孩子？坐公车孩子大叫的时候，大家以为她没有把孩子管教好，肿瘤。所以，智商心理师不是只有精神科需要心理师，有太多的跟人有关的
的部分都需要有人更细腻的去关照人的心理健康，人的心理适应。那在社区呢，为什么諮商心理师也进不去？因为法令上通通是社工师的名额，所以这是諮商心理师现在的困境，一直在努力的是修法修法修法。所以我正在想諮商跟临床要怎么真的合作，我们变成是至少大一点的一个专业。我们可以说我们是不同的专科，可是我们实在是人太少了，太重要了。这个是精神疾病跟精神疾病的患者，他们一直在呼求的是，他们做的调查团体消费者都说我们需要心理諮商，我们需要有人跟我们谈一谈。没有人，因为医院的临床心理师他们等很久等不到，医院的临床心理师已经被压榨完了，哪有时间找你跟你谈话？你又没严重又没病，对不对？你只是烦恼。所以我想这个是整个体制的问题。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你对精神卫生整个精神疾病有兴趣，跟康复之家跟新生活协会他们几个很活跃的人去接触。刚提了很多东西哈，第一个问题实在太大。最近心理师其实从要建制定心理师法之后，一直打的一个诉求就是保障消费者权益，维护权益，建立心理健康。好，你刚刚提供的数据就要反映了似乎心理师界，我们接下来讲临床和广义的心理师界跟人民的心理健康之间关系似乎不大。好，第一个，第二个，我对于苏清泉提案修法这件事情，老实讲啊，提案修法要怎么修？我认同，好，但是他提案修法的背后的理由，老实说狗屁不通。好，那但是我得讲，苏清泉这个人非常厉害。你以为他是为心理师心理界修法吗？你们知道他背后的利益团体是谁？你们知道他为什么要提修法的理由？这个法案是101年4月就经立法院一读通过的。为什么？其实我说穿了，是心理师界自己捅了一个马蜂窝。自找罪受，不是他主动的。好，那他提案修法竟然一也不再修心理师法，这个有兴趣的人我们再细聊哈。第三个，你提的很重要一个东西叫劳动条件，现在基本上实习生全部是被剥削的。我当年88年进辅大的硕士班念硕士，91年做全职实习，我是心理师法过第一届全职实习的学生。我们那个时候基本上每个月还有10000块的实习津贴，不包含其他的工作报酬，只要有工作，我接演讲、接测验、接团体就有钱拿。所以我一个月少说可以拿到20000块，维持我日常生活所需没有问题。但是现在呢，很多人实习呢，你拿不到钱还要付钱，对不对？对，那我也告诉你，立法委员不知道这件事情。我跟苏清泉的立委助理沟通过，他说：“哈，是哦，我以为你们有钱拿。”我说：“你太不了解现况了。”好，所以劳动条件很重要。其实我们协会在大概7-8年前就曾经尝试组织，心理助人工作者的工会——工人工 Union。好，可是老实讲啊，哈，在这个领域的专业工作者，他都认为我是专业人员，而不是劳工。可是这几年来，我们接到太多专业工作者在工作过程当中的劳动不对等对待，还有不公平对待，甚至被剥削。很多人基本上接了个案拿不到钱，或者拖欠，或者克扣都有，而这件事情通通被归为个案处理。我觉得我们需要团结起来，一起来面对劳动条件改善。第三个，我觉得这次修法让我最不满意的是叫做一种叫无差别，这个词很流行，对不对？好，叫做无差别否定。不管你哪个学校，不管你学校的学习状况如何，不管你人是什么样的状态，全部否定说大学生就不专业，大学生人格就不成熟。我认为假如大学生不专业，大学生人格不成熟，大学的教师要站出来首先负责。而且我认为教育部要回来，要禁止叫做临床心理系或諮商心理系的大学部招生，因为我认为挂羊头卖狗肉，这是诈欺。学生家长信任你，把学生送进来，缴了4年的学费，私立学校多少钱？40万，一学期大概50万-5万块吧，8学期少说40万，浪费4年的光阴。最后老师一句话说：“哦，你不专业，
你人格不成熟，所以你不能从事这个工作，这不叫诈欺，这叫什么？我也在很多学校兼课，只要是跟心理智商临床有关的科系大学部的学生，我就跟他们讲说，你们要回去问你们大学老师，他们到底怎么对待你们的。我讲很现实一个问题哈，现在所有几乎啦哈，除了淡江少数哈，所有的智商所、临床所全部依附在大学部底下成立，对不对？很少有一个所可以独立存在，为什么？师资的问题，师资背后绑的是什么？经费，这个叫做得了便宜还卖乖啊！我收大学部的学生去养研究所、养老师，最后我还否定你说你不专业、人格不成熟，这个叫什么？这个、叫私人公共，难道不是吗？台北市智商心理师工会发出这样的言论，中华民国智商心理师工会联合会发出这样的言论。我真的不懂这些老师在想什么，哎，我真的不懂，哎，你自己收进来的学生，你不好好教育，然后最后一句话说你不专业，你人格不成熟。我请问你们，人格成熟跟什么有关？跟学历有没有关？跟年龄有没有关？跟性别有没有关？跟你的生命历练有关？我见到太多大一大二，特别在智商室里面，他是来找我做智商，可是我发觉他比我成熟。他怎么长大的？我在很多安置机构碰到那些家暴的儿虐的儿童，被转至在不同的安置机构当中，我跟他们智商，我发觉他们比我成熟。虽然他年纪小，不要用这种无差别的否定，我认为这是不负责任。而假如各位在座有相关科系的大学生，我认为你们应该回去请老师交代清楚，否则你们连贱民都不如，你们叫做奴。听懂吗？你们要回去质问你们老师，凭什么我缴了四年学费四十几万，不含吃住哦，我浪费了四年光阴，你可以早点告诉我说我在那边学不到专业，我大一我就转系重考，我不要浪费在你的系上面。我回来再讲一个现实问题，105年少子化，教育部也在讲了，先找5万个大学生。假如心理治疗系、临床心理系招生不足，你觉得研究所有可能存在吗？我们讲现实问题。我跟你讲，专任老师先砍一半再说，特别是私立学校，私立学校现在很多学校招生基本上都岌岌可危，不要以为我们辅大没有问题，我们辅大未来搞不好靠陆生来撑。假如大学的招生不足，不要讲什么硕士了，我跟你讲，以后硕士研究所、智商所、临床所硕士先关了啦，师资不足啊，师资不足状况下你怎么样培养专业人才？你刚刚说没错，我大学上杜仲杰的课、王守珍的课、陈秀荣的课、鲁中心的课，他们把我们当一个未来要从事专业工作的大学生认真对待。我大三升大四的暑假就去松德院去实习一整个月，全职，每天早上8点到下午5、6点才回家。我们可以直接接触个案，可以直接评鉴个案，跟门诊。我认为基本上不是学历问题，假如你们也认同师徒制，那高中就可以来带了，国中毕业就可以了，师徒制跟学历无关。不好意思，占太多时间，谢谢。简短可以，因为王老师很会抓语病，我也要抓他语病。我想语言本身也说必死啊，是有限制的。所以我同意智商心理学界的三位的发表，我想当时只是为了维持专业的水准讲的这个话，也许得罪了大学部的，我想要知道老师们的意思不是这样。 OK， 这是回应立法委员，不是给你们的。 OK， 那我想这个就像我是念外文系的，我也不能把外文系的教授说你要保证我找得到外文系外文方面的工作，所以我觉得因为我念外文，如果我教的只是语文，我跟人的关系不用那么亲近。可是我们做心理学的，我们是跟人的关系，你能不能真的了解人是什么，你能真的同理人？我想我很同意王老师说的，你的人生历练很重要，所以我也很同意知识不是唯一，你的人格特质、你的热情、你对于一种人的悲天悯人的情怀都是最重要的。但是
这不够，因为我们看到太多悲天悯人的人反而在做助人工作的时候发生反效果，继续支持这个人是没有能力，因为有一个更有能力的人一直来帮助我，所以我想专业训练专业的养成还是重要的。 OK， 真的好可惜，没有，就是好像我们讲了很多，我简单讲一下，就是说 我们大家都可以从自己的经验里面找到很多的例子，我觉得，但是每一个都是特例，李老师特例，我是特例，我是特例，我们要怎么样从特例中形成一个统整，所以才会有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可能没有办法用单一的特例去说，所以这就可以保证它一定会再次发生，您的状况会不会再次发生，您的状况会不会再次发生，我不晓得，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想办法找到一个通则，可以保证今天在这个专业、这个专门职业技术的人里面所产生的一个通则，它是可以至少保证某一个程度的发生。我觉得我们要想的是这个，不然我们就不用立法，对不对？不然其实我们应该想办法把这个法干掉，然后就是大家把家政给管它的。对，就我们听到很多故事，但是怎么样让它成为通则？怎么样在一个最大的公约数里面，就是说这是 OK 的，好，那人格多重要，我们人格是不是要想办法怎么去弄，怎么去知识重要，我们要想办法怎么样让知识到底是实务经验重要，想办法到底是什么，然后这个东西是大家都可以接受的，它里面也可以包含特例，可是今天没有特例发生的时候它还是可以跨得来。不好意思，最后两个问题。